Hello， 欢迎收看《Go Go 共好吧》，我是敏华。今天来到桃园杨梅这个客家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有一个年轻人，他在这里开了一个室内攀岩场哦，主要就是要来推广极限运动。说到运动，他的客家话就是晕通，带您去看看喽。小朋友就像空中飞人，动作超利落。杨梅多了这个攀岩场，可是让小朋友爱上了这项运通。要攀岩，安全措施也很重要哦。所以现在请教练教我们怎么穿装备。那我们现在看到的是腰带，腰带的话，这边是腰的部分。上去之前，我们也都要互相再检查。怎么往上攀岩？怎么做才安全？教练一一教学，让学员都可以顺利的往上爬。这个是很重要的手给哦。不过小酷，这个手给要怎么用啊？那它的目的是确保你在爬上去的安全，所以手给就是一边是扣在我身上，一边扣在你身上。那你爬上去要休息的时候会更安全。有手给帮忙支撑，也有教练在一旁。只是为什么这样的攀岩运动场会设在客家庄杨梅呢？原因就是因为客家人郑家敏，他希望能够好好推广这项运通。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我很喜欢这个运动，还有这边是我的家乡。可是，一般会觉得攀岩这个运动好像会有点危险性，对不对？不管任何运动，它都有一定的风险性存在。但是我们所做的教育不是要让它没有风险，而是降低风险。左脚要踩稳，对，然后左手有一颗蓝色的那个。国外有越多年好客萨表运通，老板也希望在台湾也有更多人喜欢这项运动，让这项运通可以在杨梅这个客家庄发扬光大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跟着敏华一起来攀岩，哇，这真的是非常刺激而且有好玩的运动，越来越多人喜欢喽。好啦，我们来复习一下今天学到新的词。第一个词就是绳子，手给。第二个呢就是运动，晕通。第三个，来写一整句话，来看这句话就是越来越多人喜欢攀岩运动。越来越多人好去十表运通。越来越多人好去十表运通。你们也喜欢吗？不过记得安全第一喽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